现在在窝那插一个漏水，这个在漏着呢，水表转的这么快。它下面有一部分台阶，发现在是关闭状态。这个下面，在这里挖就可以找得到。这个水表在这里，漏点呢就在这个地方，在这个下面，在这个白色的范围之内挖就可以找得到。现在晚上已经10点多了，还要在这里测一个漏水。你看，我这个东西是陪我走遍美国，一杆走天下。这个管子里面在漏，但是具体位置不知道在哪，声音特别大。我现在不用听杆都听到这个漏水声了，但是里面在什么位置呢？要慢慢的排查了。